生命科学生态系统2年级。在这一集中，我们将讨论生态系统中相互依存的关系。动物依靠周围的环境来获取所需的食物，包括食物、水、庇护所和适宜的温度。动物依靠植物或其他动物作为食物。植物依靠空气、水、营养分和光来生长。植物经常依靠动物授粉或四处移动种子。不同的植物在不同的环境下存活更好，因为它们对水、矿物质和阳光的需求各不相同。原因与结果。动物与植物。动物如何依赖植物？动物以植物为食。植物为什么要依靠动物？植物通常依靠动物来授粉或移动种子。为什么对动物而言，植物的繁荣这么重要？因为动物以植物为食。为什么健康的环境对植物这么重要？因为植物依赖环境。为什么不同的植物在不同的环境下能更好的生存？因为它们对水、矿物质和阳光有不同的要求。生态系统中的相互依存关系。非生物力量，包括温度、太阳、水的可利用性和海拔，决定生态系统的主要生产者——植物和藻类能够在哪里生长。这些生产者反过来帮助定义特定的群落。群落被认为是在特定的位置和时间互相影响的一组生物。生物生存的栖息地可以通过环境条件来定义。生态系统中的相互依存关系。谁决定初级生产者？植物和藻类。谁定义了生态社区？初级生产者。生态群落是什么？群落是互相影响的一组生物。什么定义了生态栖息地？环境定义了它。授粉。一些植物是由鸟类授粉，例如蜂鸟；少数是由蝙蝠授粉。但是到目前为止，由昆虫授粉的植物比其他任何植物都要多。植物已经适应了许多特征以吸引传粉者。鲜艳的花朵吸引蜜蜂、苍蝇、蝴蝶和飞蛾进入花蜜和花粉中。有时，花瓣上的线条会引导昆虫向下进入花朵，或香气会吸引传粉者。昆虫从一朵朵花到另一朵花收集花蜜，将植物的花粉传播到该植物和附近的其他植物的花朵。大多数植物对谁授粉都不挑剔，并且都有开放的心花和边花。昆虫在可以降落的任何部分收集花蜜，并将花粉带到另一朵花上。原因与结果。授粉。哪些动物可以帮助植物授粉？昆虫、鸟类和蝙蝠。植物如何吸引动物进行授粉？
它们以鲜艳的花朵、清晰的花瓣和香气来适应。我们已经讨论了生态系统中相互依存的关系和授粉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学习了如何使用因果方法进行研究。